就算只谈一场感情，最爱都是一时虚荣，不等于在蜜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紫苏。刚刚把小朋友送去上幼儿园了，现在外面又下雨了。因为幼儿园有早餐吃，所以我就现在就给自己准备了一份早餐。我特别想去上班了，要找一份适合我自己干的工作。然后现在闺蜜也有物色了一项适合我干的，也这么多年没有上过班了，真的一直在家好几年了。我顺风我若果真手抱住，或者不必如此，许多旁人说我不太明了男孩子。不受命令就是一种最坏名字，笑我这个毫无办法管束的野孩子，连没有幸福都不介意。若我依然坚持忠诚，难道你又适合安定？真可惜，说要问我的还未问，自己就自梦中苏。我跟你说个事呗。要不要烤两串给你吃吗？我都有点饿了。要一个吗？上一个，一个。好了，别人也走了，我跟你说个事，我想去上班。去哪里上班？去广州。去那么远？广州才能拿到高薪，知道吗？不可以。为啥？连自己家的事都做不完。可以吗？可不可以去？不行，外面那么危险，去干嘛呀？什么危险？我又不是十八岁小姑娘。人家去了。没人惦记。去了，回家的路都找不到。天哪，把我当什么人喽？我闺蜜帮我介绍的。只要干六个小时又能接到小孩，这里你就去雇一个员工阿姨就可以了。做不了，抓了一天抓到我看了。那你什么意思？哼，现在是在这里做形象更好啊，是吗？加个纽帮上，还不给人家打。那你去啊，你给我介绍一个年轻的女孩过来，帮我做事，好不好？谢谢你。那男孩子肯定不会做事啊，你女儿那么会做啊，是吧？年纪那么大了，做不了总干的工作。那你要是不在这里帮我的忙，那就自己找一个年轻的女的来做喽。你还去吗？你的意思是？客气，去接小孩啦。真的想去上个班都不行。哎呀，其实我们做这个夫妻店的话，有很大的一点不好就是容易吵架，天天给你免费打工，防止病毒传播。嗯，好，你今天感冒了是要戴口罩。嗯，好棒。那你今天戴了一天的口罩吗？嗯。再见。